但是等2060成了我最喜欢的节目，这一切都是因为周深。自从他官宣成为这个节目的见证官，我就开始恶补节目，虽然有时候呢还是会云里雾里，不是那么明白，但是会渐渐的喜欢上这个节目。谁能想到啊，演播厅就是绿油油的一片呀，就连周深老师都有些惊呆了。他以为的非常中国风的舞台与想象当中的差距太大了，这些都是虚拟技术才能够达到的。但当戴上了 VR 眼镜，长安未央城就出现在我们眼前。有请见证2060见证官周深带来的浓情淡如你。不知道此时此刻的你是一种怎样的心情呢？景色美好，歌声温柔，两者融合在一起，美不胜收。人平生都是一场空，将这段温情独自看着眼前的场景，亭台楼阁，流光溢彩，远近夜色浓淡相宜。聆听周深的舞台啊，确实是一种享受。摘下 VR 眼镜，周深老师就是站在一个台子上，现实与虚拟的场景形成了非常大的反差。正如周深而言，仿佛穿越到未来在演唱，这就是高科技，赞赞赞。星船之上的白衣少年是我最喜欢的周深，白衣翩翩，帅气无限。这一首浓情淡如你经过周深的演绎，更加气势磅礴，动人心弦。他立于星船之上，从画中走来，灯火通明的长安未央城衬托着他的歌声，让人分不清古今虚实了。欣赏完周深的舞台，你以为周深的看点就结束了吗？徐少卿与林秋的舞台你们喜欢吗？林秋啊，你可谦虚点吧。那我们换一个说法，制装费多少？周深金句不断，不断地夸自己细心，尤其是在听到战舰名称是白色巨人时，周深站起来了，白色巨人在此。我非常喜欢周深在节目当中的表现，特别的放松，特别开心，他一直在笑，互动也特别多，除了惊喜啊就是惊喜，你们觉得呢？2060白色巨人周深的浓情淡如你好听，舞台绝美震撼，希望小伙伴们能够喜欢这个节目，让自己也感受到科技的力量，你们会喜欢吗？每天分享周深的歌曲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首超级好听的歌曲，这首歌曲发行3周年了，你们猜到了吗？时间过得真快啊，不经意间周深演唱的《缘起》发行已经3周年了。大家对这首歌曲熟悉吗？一首特别痴情感人的歌曲，不知道有多少人为之痴迷，越听越有感觉，越听越好听的一首歌曲。这是周深为大型国漫电影《白蛇缘起》演唱的推广曲和片尾曲。特别细心的听众会发现，在《缘起前世今生》版当中，特地保留了原经典《新白娘子传奇》的老歌《前世今生》当中的一段原曲。周深将小白与许仙的恋爱通过歌曲完美演绎，歌曲的旋律优美，婉转动人，歌词特别美。月如发梢，节缠绕，自在逍遥，我本无处停靠，可还是会把你紧紧抓牢。蓦然回首，你浅浅一笑，心弦动，情难了，风雨萧萧，有你就好。周深的嗓音那么细腻，那么优美，飘逸缱绻的声音将故事当中动人的情感轻轻地诉说，让听众沉沦，过耳难忘，沉醉其中。来世聚散，山高路遥，还有他的吟唱空灵好听，回味悠长。这首歌曲的情深优美，尤其喜欢。很多时候啊，真心觉得喜欢周深太好了，他给我们带来了太多好听的歌曲，太多惊喜的舞台，
他的风格很多变，不拘束在舒适的圈子里，一直在突破自己。自在逍遥，长相思终不会花费尽草，千年只为相遇在断桥。周深就是周深，无人能及。喜欢听他的歌曲，喜欢欣赏他的舞台，喜欢他的微笑，他的浅浅一笑让人心弦动，情难了。这就是一种缘分吧，无法言说的缘分。你浅浅一笑，心弦动，情难了。缘起3周年了，喜欢周深值了。内心的真实感受啊，他每首歌曲都喜欢，都会为之单曲循环。无论是老歌还是新歌，都是一样的态度。他带给我们大家的欢乐太多了，喜欢这样的正能量歌手，为了更好的自己，加油了。